美丽的大海又退潮了，带上我的无敌小佳佳，走，出发，赶海喽！好多小伙伴没见过派大星是怎么走路的，看看啊，喜欢的打个六六六，发现一只皮皮虾在这儿打洞呢。呵，我去，沙子太硬了，翻车了。嘿嘿，又来一只虎头蟹啊，也在这里卧沙啊，这手艺也不行啊。哎，礁石上发现一只鲍鱼啊，哇塞，这肉肉太有手感了，带回家。看到没，水坑里发现一只花盖蟹，头顶上还顶着点绿色呢，又有好东西了啊，你们看，哇，好大的贝壳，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。哎呦我去，这大辫子太滑溜了，这到底是什么呀？啊，上面还有一颗牙齿。